楼下喂的流浪猫竟然跟我回家了。为了让它每天都有鱼吃，这不，昨天在钓太阳鱼的时候，发现全部都藏在岸边。于是今天找出了我尘封已久的小短竿，给小猫钓出一瓶猫粮。就是这里了，跟我来取鱼。哦，怪不得啊！我这才发现这里还有个出水口，加上下面的石头结构，感觉今天要爆连啊！就是这根小短竿，1.5米的钓鱼网鳞酱竹，开喽！找准位置，先把窝子打上。依旧昨天用剩下的老坛蜂蜜甜薯，直接定点打窝。斗起，不够，再来一把。好的，食堂开饭喽！嘿嘿，我去了，立马来鱼了呀！抓紧把饵料开了，钓太阳鱼还是越腥越好。1杯饵料，1杯水，快速搅拌均匀。嘿嘿嘿，好了，让它反省一会儿就可以了。这自从富贵跟我回家，我家庭地位直接又降了一个档次，就连上厕所都和我抢。哎呀，我这前2天给他买了个猫砂盆，今天差不多就到了。对了，你给快递员打个电话，今天如果回去的晚，就让他放咱家门口。好，那我问一下。对不起，您的电话已欠费，请您续交话费。我手机怎么停机了？我先充下话费。哎，等等，你先别直接充，我最近对比了线上好几个平台，知道有个地方能领话费券充，到账还快。那在哪里充啊？就在抖音商城充值中心，直接点商城进充值中心，或者点评论区就能领取最高4元话费券，快去看看吧。那我也领券去充一下。好，第一杆就一镜到底，看这些气泡下面到底藏了多少鱼。这立马就有动作了。哎，来，终于就是这么快。太阳鱼这课题不大不小，先进湖里待着吧。鱼情很快，拉饵状态，尽力搞起来，嘿嘿嘿，继续来。哎呦，嘿嘿，这条大拔河，我去，咦，让你溜了。再来，我就在你老窝门口钓，我看你能跑到哪里去。拿来吧你，呦，哟呵，有劲儿。哦，这条大，钓这玩意儿一定得抓口快，要不然啊，大猛一口直接吞肚子里了。嘿嘿，来，入壶进去，没口就逗一下。哎，来了吧，这条也不小哦，过瘾。这太阳鱼用这小短竿，手感直接拉满了，肉乎，接着搞起。哎呦，喂，哎，最大的一条直接跑了，必须全关起来了，要不然钓到最后一看一户全空了个屁的。这叽里咕噜冒泡是什么玩意儿作祟？哎呦，这久违的手感，鲫鱼，哇，还是黄金鲫，漂亮吧老铁们？收下。咦，哇塞，坏了，这手感不对，这条绝对大，稳住，哇，大鲫鱼，哎呦，这太阳鱼家门口，鲫鱼闹窝了，这还不敢飞，慢一点上来。哇，这条漂亮啊，金黄的，哈哈，过瘾。再来1.5米的竿钓大鲫鱼，这谁敢信？说句去，反正我是不信。哎呦，我去，你这条更大，慢一点。哇，果然是一寸长一寸强哦。来，给我，漂亮啊！这边鲫鱼全都是黄金鲫。哟，你啥时候钓了这么大一条？哇，这条还大，哈哈，也是过瘾了呀，心里瞬间不平衡了。嘿嘿，我这边也连竿了。哎呀，不过这个个体也是没你的大呀。行了，这条就当做收竿鱼吧，饵料正好也钓完了。来，哇，有一说一，这边的鲫鱼怎么全是金黄的，像金子一样，这营养应该老高了。好了，看一下我们2个今天的总鱼货。哎呦呵，
你怎么还把你的新手礼包掉下来了？来，倒进来，爆盆了呀！哎呦，真不少！你的新手光环果然厉害，还掉了条金鸡，还有一条小红鱼儿。哎，在这呢。走，回家喂猫。富贵儿，看我给你买的啥到了？你的专属拉臭窝。对动，我教你怎么埋臭。嘿嘿，哎呦，真聪明，一学就会。行，你在这里先拉着，我给你去做小鱼干。老铁们，鱼已经处理好了，咱们直接放入空气炸锅，180度，20分钟，走着。富贵儿，你的小鱼干做好了，我争取年前给你把瓶子塞满。慢点吃，不着急，以后每天都会有。富贵，